接下来讲到我们讲到经济的议题哦，世界上的经济啊，藉由特朗普的活跃以及新冠疫情的冲击，让欧美国家出现了重大的经济危机。开始啊，有人去提出什么，是否应该反全球化，这个才是正确的道路呢？把我们散布在世界的所有工业，赶快回到我们的母国，对不对？来做我们提高我们自己的就业率，才不会让别人把持我们的经济命脉。不然再一次的危机，我们是不是还能翻身，都很难讲。就这点了，老师认为其实问题不是出在有没有全球化，而是我们放眼世界经济啊，这次疫情最先击垮的基本上都是奉行的完全资本主义至上的国家，例如美国、英国、西班牙等等地方。这些国家疫情袭击之后百业萧条，商家入不敷出，慢慢的倒闭，然后百姓的债信违约，出现了什么开着宾士去开着奔驰去领救济食物的窘境的产生。追根究底啊，其实还是出现在资本主义的商业催眠以及利益的杠杆，让百姓陷入了预先消费的陷阱，成为了如果你现在不先负债消费，那么你就是不懂生活，这种模式，也就是资本家的一套杠杆，用最小的代价来促使百姓成为资本家的奴隶，那跟资本家借钱，然后再跟资本家去买商品，来试图让自己变得怎么样，跟资本家所在广告上告诉你的你应该这样子的生活、哦、应该这样的好品质的一个状况。而资本家主要的业务呢、哦、并不是卖东西，而是一手借钱给百姓，另外一手借钱给小商家，让他们彼此交易之后资本家收取最大的利益。诶，中国好像有个公司准备这么做，被打下来了，各位还记得吗？等于是说啊，资本家他不用生产，不用制造，不用销售，只要放款就可以收到买卖双方最大的利益。这个逻辑啊，老师在中美贸易战系列第五集《邪恶帝国的幕后黑手》这篇里面就提到了这个问题的存在。中美贸易战系列啊，等一下老师会放在老师的置顶留言上面。好、哦，直播结束之后啊，各位可以去回顾一下，到时候检视一下老师讲的十集有没有跟现在有稍微符合的状况。这个比预言不是更有意思吗？而回到的主题啊，各国真的把制造业回归了本国就可以解决问题吗？答案是不可能的。全球化的趋势已经无法反抗了，除非各国修正了资本主义的杠杆策略，大幅的降低百姓可借贷的杠杆，然后花50年时间来做改变，银行体系变成有什么，有多少钱你才能做多少次的银行体系，让百姓可以做的这些事情啊，给预先消费状况降到最低，来成为维持国家安定的基石，否则任何一场瘟疫或者是一个战祸都可以摧毁国家长期的经济而非短期的受创。例如什么，我们不要讲中国等一下再讲，我们先讲瑞士它也受到了是这个疫情的影响，但是瑞士奉行的是什么，它奉行的不是完全资本主义，瑞士奉行的是社会资本主义，所以说它受到疫情的冲击是有的，但是恢复的速度就远比美国等完全资本主义的社会国家来得快速。北欧国家啊，大多都采取各种的生存方式以及制度，不是一定都完全都是所谓的资本主义来维持社会发展的基础。当你以为世界上只有民主跟共产这两种制度的时候，抱歉，世界没有你想的这么单纯。而为什么老师说全球化是无法反抗的呢？我们就拿全世界各国的基本收入来说，欧美的工人普遍的收入会比我们亚洲的工人收入来得高，但是高收入不代表就有高品质的生活，各位同意吗？高收入代表了高消费、高税率，基本上账面你收入是很高，但是实际上你能够掌握的资本控制权都在政府与资本家之中，所以基本薪资的高低并不决定了生活品质的高低。那么既然工人的收入变高了，也代表了制造业的成本高了。假如我们举例说明，假如一部手机它的售价是150块美元，而这部手机需要10个人用一个小时来完成，举例了，是不用那么久了，举例好吗？在美国它最低是需要这个10个工人一个小时，它需要花出120美元的薪资，因为加权平均起来，美国的劳工啊，各个地方不一样，但是全部平均起来大约可以控制在12美元的时薪，那么这部手机就不可能卖150块，各位说对吗？它至少要卖250元才算有个赚头，因为除了这些工人，你还有运送、广告、营销、
管理等等的开支。那如果把这个生产的流程放到台湾，好吧，我们到台湾这边来，政府规定的时薪啊是每小时160元，当然了，现在大部分是没有这么高，但是就算它这么多好了，哦，每一个人的薪资大概就是6美元，时薪6美元。哦，也就是60美元，十个人只要60美元，他就可以完成这一部手机。那么这部手机就有可能有，依照这个价格来讲，卖150块，他就有基本的利润。如果是两个公司出一样规格的手机，一部卖250块美金，一部卖180，我们卖贵一点，反正别人卖那么贵嘛，我干嘛卖那么便宜呢？所以一部卖180，甚至卖200美元，在价格的优势之下，同规格的250块美元的手机，在一样的营销强度之下，它一定是没有办法生存下去的，因为大家会评比我为什么花比较多的钱去买一样的东西。当然广告的效果是有差，所以老师刚才讲到了一样的营销强度之下。而美国啊，想要把制造业拉回美国，让美国的制造业再次伟大，这基本上是根本办不到的。不是美国的劳工不勤劳，而是薪资结构是没有办法可以让美国的制造业太大的竞争力。否则占领世界车厂地位的不是Toyota，而是福特了。各位说是吗？当然了，这个只是一个粗浅的一个原因之一啊。这老师做一个很浅白的比喻，让大家比较容易理解。美国的制造业不振啊，还有很多区域的因素，不只是薪资的结构。但是如果为了就业率，就要半强迫的想要美国的企业把制造业拉回美国，基本上是等同叫美国的企业直接阵亡会比较快一点。所以就原则上啊，美国企业不一定他会留在中国，但是他肯定不会大幅度的迁回美国或迁回英国、迁回德国，这些是比较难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只要是越重视劳力产出的，越不可能回去。例如我们讲的另外一个国家印度，哎，印度怎么样？你一个美国工人的收入至少可以换来10到20个印度工人，而且你可能还有找，而且他还可能是怎么样？他还可能是专科本科生毕业的，是有智慧的，对不对？还不是找那些没智慧的，还可以有智慧的。那么美国的企业为什么要回到美国？让美国再次伟大，那个是政府的责任。企业他只关心什么？让企业一直伟大，才是资本主义的精神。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在特朗普坚定了中美贸易战之下，遇到了疫情，美国的百姓还是大买了中国的商品。特朗普制裁了中国，除了没有伤害到中国之外，还更伤害到了美国百姓。他必须用更高的代价才能够取得商品，而中国的商家还是制造了物美价廉的商品，源源不断的输入到美国。中美贸易战基本上就变成了一场闹剧。中国他依然买到了大量的农产品，毋庸置疑，也一样输出了大量的商品，就连美国政府都收到了大量的税金。唯一受损的只有一个人，叫做美国的百姓。某种层面上来看，刚刚有人说特朗普叫做川建国，对不对？那还真的名副其实，他帮了中国，害了美国的百姓。那么欧洲呢？欧洲呢也出现了这样制造业回归的反思，但是根本上欧洲并非一个政府，它有北欧、南欧、东欧、西欧各有不同的盘算，也有不同的政治结构，只是他们对外的时候都一律以欧盟共同体去处理任何的事情，所以说他们抱在一起就变强大。那么基本上各国策略它不一定也相同，例如法国、西班牙，他们的经济主轴是观光旅游以及各项的精品业务，但是荷兰呢，荷兰很两极化，包含了高科技也有，它也有高精致的农业。北欧走的是什么地方？北欧走的是观光业以及新创产业的扶持。那德国走的是什么？德国走的是绿能的工业以及精致的工业的发展。所以每一个人不一样，他的当做法也是不一样，他不会做的完全是说我们要抗中，然后其他事情全部都配合美国，这是比较难，每一个人盘算是不一样的。所以在这个基础上，欧洲啊，这是在美国拜登上台之前啊，就快速的通过了什么所谓的中欧投资协议。这项投资协议啊，根据中欧多名官员跟外交人士他们的文献表示，会赋予欧洲企业更宽的中国市场的准入。同时，这项欧盟中国全面投资协议将让更多的欧盟企业在中国拥有更加平等，就是开放更多的地方。他们正在谈判，但没有说他完全谈好。当然，这个协议啊，在这个时间点上，基本上它只是一个防火墙。它实质上的意义有没有这么高呢？这还没有谈到说没办法说它
动意义很高，它只能算是防火墙。为什么说它防火墙呢？因为特朗普现在已经是看守政府，就连他的鹰犬蓬佩奥都已经被隔离起来了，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啊，要来扰乱欧洲恢复经济秩序的不确定因素，已经暂时可以风平浪静一小段的时间。而这个时候啊，签订的中欧投资协议基本上就是避免拜登上台之后，新的国务卿或者是他的贸易部长要求欧洲加入美国的反中组织，然后造成的欧洲经济恢复速度的减缓，最主要的一个防火墙。所以啊，只要签订这个协议之后啊，那后面就必须履行了后面的谈判的进程，谈的内容千变万化，什么都可以谈，但是你不一定谈得成，对不对？谈判就是这样嘛。但是我们不会不谈。好，美国即使派遣新的国务卿继续游说，但是欧洲也可以表示，我之前已经跟中国签订了这个中欧投资协议了，所以说他们也必须开放中国准入投资。比如说像德国现在做一个资讯法，会不会让华为的 5G 可以进去，都不一定。而欧洲也可以投资中国，享受中国的发展资本利得。当然，这个协议的基本上啊，还有很多交涉的问题需要解决。例如什么？中国提了一个难以接受的一个项目是什么？他希望欧洲开放呢，让中国去投资，去做一些能源，或是废水，或是公共事业等。基本上，欧洲不会对其他人开放的一些领域。那么，对于中国投资啊，基本上啊，他们只是想是说，我今天谈这件事情有才有机会，而谈一定要谈成吗？不一定。各位，谈判的技巧，包含特朗普他以前所做的著作，跟他所有商业范例都是这样。我谈判 A 的时候，我的目标不一定是 A， 我谈判 A 的时候，我是为了你 B 可以让步，而不是说我谈什么你都要去各种，让大家谈的没有诚意的。所以谈 A 有时候为了 B，AB 加起来是为了 C 可以成交，有时候是这样的谈判的技术。而重要的事情是啊，高傲的欧洲人，他或许仍然一样的瞧不起我们黄种人，但是现在这种经济的负成长时代，没有理由因为美国自己的霸权利益而去牺牲到以德国为首的欧洲国家，而美国自己也无法提供像中国这么大的市场帮助欧洲恢复经济，这个是很重要的事情。反而是美国现在通过美元的大量贬值，让全世界去分担美国现在的亏空，而且是巨额的亏空。所以政治上啊，没有永久的盟友，也没有永久的敌人，如是而已。而中国啊，刚刚签订完 RCEP， 后面的 CPTPP， 即使中国没办法加入，但是最主要的，中国政府啊，对于国内经济的开放还是会保有一定的弹性以及空间，只要不影响到中国金融的基本国策，以及影响到他们的政治的利益结构，基本上中国还是会在开放，这个机会啊颇高的。而且在某种程度上来说啊，中国可能啊，老师举个例，可能是在2022年开始会再一次迎来第二次经济高速成长的发展期，这个几率是还蛮高的。所以各位啊，你有没有准备好？你不一定要是中国人，你也不一定在中国生活，但是你要赚钱，大部分的概率未来你都必须跟中国有关。举个例子来讲，如同40年前的台湾，你百业都可以去做，但是只要你跟美国搭上线，基本上你就准备发财了。过去是这样，现在未来也是这样，好吧？